买到一台翻车切屋顶的车子，曾经一台车没有成交，还害对方情侣分手。那台车我开价115万，对方出110，他们男女朋友到外面去讨论，我也不知道在讨论什么，他们就说他们回去考虑一下，就不了了之了。过了大概6、7个月，那个男朋友来求助我，他们买到一台翻车切屋顶的车子，他们怎么发现的？外面在下雨，车内也在下雨。他们开去给保养厂检查，才知道那台车是整个屋顶是切过的。那台车买卖合约书写原价买回，对方有让他退车，车主还要拿钱出来赔给车商。对方车商用租金跟他算 ，B&W 的租金1天5000块，1个月15万，他开了7个月105万，他买80万，车主还要拿25万赔给车商，这叫做原价买回。我很八卦，就问那个车主，那他女朋友呢？车主只说卖个公益的破吧，就是他叫我去买的。记得点赞关注哦。